来，好了。哎呀，慢点。哎，庭州，你们回来了。今天的菜可是我和赵毅一起做的，你快点来尝尝我的手艺有没有进步。啊、做了这么多菜呀、啊，哥。 你今天可是占了廷州的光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，赵姑姑？哎，为什么随便让一个陌生人进来？呃，这他廷、呃、<她>州，你别责怪赵毅了，是我自己来的。我以前呢是你的服装造型师，你出席活动的造型都是由我负责的。你真的想不起来了。我和公主已经约好了，一会儿准备去吃火锅。 请你立刻离开。太傅，她是我妹啊，我之前跟你说过的。我可以走，但在走之前，不知明小姐能否给我十分钟的时间，我们聊一聊。莲莲，你要干什么？公主，和她没什么好谈的。 好，这里以前是庭州的书房，我们经常在这里讨论他服装造型的问题。没想到被他改成了这个样子。准确的来说，是太傅改的，不是穆廷州。除了这间，浴室和衣帽间也改了。 你可能还不知道，我们徐家和穆家是世交。我从小和廷州一起长大，认识廷州这么多年，除我以外，他身边没有亲近的女性朋友。廷州很喜欢我，我们已经约定好，等我留学回来，就一起周游世界。 可是现在我回来了，他却忘了我们之间所有的承诺，徐小姐。如果真像你说的，你们之间有约定、有承诺，那他出事后。 你在哪儿？为什么现在才出现？因为我哥觉得我的出现有可能会刺激廷州，所以让我暂时不要出现。我哥已经和我说了，你留在廷州身边是为了给他治病，明小姐，我很感谢这个时候你愿意挺身而出帮大家这个忙。但是恕我直言，这种治疗方式非常荒谬，对廷州来说。 现在最重要的是帮他找回记忆，可你的角色扮演不仅无法唤醒他，还会让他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越陷越深。你和太璞的甜美时光，是剥夺了庭州的人生才换来。的。你有想过庭州的感受吗？ 他走了，走了。之前他们叫我来，是让我帮穆老师恢复记忆的。可是，我现在竟然会不自觉地想，就这样下去该多好啊！我是不是很自私？ 公主，别这么想。穆庭洲回不回来，并不是公主的想法就能决定的。你我两情相悦，想要这样的生活下去，何错之有？ 那时我只顾自己的感受，抹杀掉了穆老师的存在。我做的所有决定，都有可能会影响他的人生，这对他来说太不公平了。